家好，这次课呀，我们来接受这样的一个规律啊，性感受密度的分布对于治疗早泄的重大意义。我们的目标啊是给出早泄的治愈的急速化的方案。那么这里面绕不过去一个问题，就是性感受密度的分布。通过这个规律的揭示，我们能够比较快捷的得出早泄治疗的急速化方案啊。我们指出啊，早泄患者和不早泄的人，他的性感受密度分布是不一样的。早泄的人呢，他的性快感来得急，来得快啊，来得猛，他的这个性感受，所有的这个性刺激量所带给他的性感受，几乎都分布在整个性活动过程的前段，它没有所谓的后段，它都分布在前段。马上啊，这个性快感就积累在这个又急又快的积累在推到这个阴茎的龟头和冠状沟，会发生过早的射精，从而早泄。而对于正常的不早泄的男性朋友们来说呢，他们的性感受啊，性快感呢，是几乎分布在这个整个性活动过程的前段，而在射精潜伏期的前段呢，这个性感受几乎是平均分配的啊，也就是在射精潜伏期的前段，对于不早泄的人，他的这个性感受啊是几乎平均分配的。所以说呢，基于这两者区别，早泄者和不早泄者区别，我们再说一遍，早泄者他的这个性快感是很快的推到龟头和冠状沟，他没有所谓的后段啊，没有所谓的这个整个性活动的后段，就是都集中在前端了。而对于不早泄的人来说呢，他的性感受是均匀的分布在前端的，在射精潜伏期之前都是均匀的分布在前端的。那么这个有什么要紧呢？我们指出这个关系到这个早泄者和不早泄者他的一个主观体验啊，说早泄者和非早泄者他有这样的一个主观体验，就是说早泄者他们在心理上都是以异性为主的，在心理上都是以这个女性为主的，他关注女性的感受，女性达没达到性满足啊，女性达没达到性高潮啊，他为什么不关注自己的感受呢？因为自己很容易得到满足，因为马上要射精了，马上要早泄了，所以他怕。早泄者是什么呢？他怕自己射精，怕自己早泄，怕自己射精过早，所以他关注的是女性感受。而不早泄的人，性功能正常的不早泄的人，他的关注点恰恰相反，他关注的是自我的感受，因为他自己很难达到性满足，很难达到性高潮，他达到性高潮的时间需要相对较长的时间。所以说呢，这个不早泄的人，他的这个主观感受啊，是以自己为主，而不是以女性为主。那么他呢，是不怕早泄。他想的就是不早泄的人，没有早泄问题的这个男性朋友们呢，他们的主观体现就是正常的这个男性朋友这个主观体验呢，就是我想方设法怎么才能尽快的达到性高潮，去品尝这个性高潮的美妙滋味。这是不早泄患者的这个主观体验，他就是想方设法怎样能让自己尽快的去射精啊，尽快的，我不怕早泄，我不怕泄，想办法使自己尽快的射精，去尽快的品尝那种性高潮那种非常美妙的滋味。而早泄者不是这样，早泄者他知道我自己会很快射精，敏感度非常高，恶性射精反射一旦形成，敏感度非常高啊。他呢是害怕自己早泄，他是怕就是稍微一活动啊，稍微有这个性活动一抽插，很快就早泄了。他害怕自己早泄。那么他的主观体验是以女性为主的，而不早泄者呢是以自我为主的啊，就这个由于早泄者和不早泄者这种性感受密度的分布均匀情况是不一致的，决定了早泄者和非早泄者这种主观体验不一样。那么这种主观体验上的差别对我们治疗早泄有什么意义呢？我们说意义很大。在治疗上，根据这种理论啊，根据这种规律，我们就知道了治疗上我们在过程当中可以，特别是贯穿着一些行为疗法的时候，要培养早泄患者以自我为主的一种观念。你自我为主，你自己体会到你这个性欲强不强啊？你自己体会你的性欲强不强，有没有性欲？当早泄患者在训练他治疗早泄的过程当中，训练他的自我意识的时候，那么立刻问题和矛盾就来了。训练自我意识的时候，当训练早泄者的自我意识的时候，立刻就把这个问题的关键点就呈现出来了。当你训练早泄者的自我意识的时候，早泄者立刻就觉得，哎呀，我自我意识一旦强化，你就会发现他没有那么高的敏感度了。
啊，甚至他都没有什么欲望了，勃起马上不行了。勃起马上不行了，那么这个从另外一个角度揭示了早泄也好啊，阳痿也好，性欲低下也好，本质上就是说，在同步的过程当中形成性神经的高度疲劳敏感也好，但是其中有一个重要的本质，就都是肾虚啊，都是肾虚导致的，就是空虚和虚损。肾源的空虚和虚损，包括肾阴和肾阳啊，因为肾虚，所以说它没有那么强的肾动力，没有那么强的能力。没有那么强的能力的时候啊，不管是肾阴、肾阳还是肾气，整体而言我们叫肾虚。当它没有那么强的能力的时候，没有那么强的物质储备的时候，也就是没有那么强的实力的时候，这个时候啊，它的勃起成本就变得很大。勃起成本变得很大，那么他还想维系这个性生活，那么必然会积累过高的兴奋度，从而发生早泄。所以我们经常说阴虚阳亢型的早泄啊，阴虚阳亢型的这个早泄啊，就是阴虚阳亢型的早泄也可以转化成阳虚型的早泄。所以这就体现出治疗早泄的一个原则，你不是早泄吗？我可以把你转化成阳痿再治疗。阴虚阳亢本质上还是整体上肾气不足，肾动力不足。那么虽然你是表面上是阴虚阳亢，也可以转化成阳虚的情形，就是说你肾动力不足，那么你在完成这个性活动的过程当中，和你阳虚所表现出来的完成这个性活动过程当中的特点是一样的，就是必然要维系这个性活动所付出的这些能量，要提供这些能量。那你本身你没有那么强的能量，没有那么强的实力，你还要维持住这个能力，维持住这个能量，那么必然在性神经系统上过高的付出了大的兴奋度和敏感度，从而发生早泄啊。也就是说，验证了我们前面所说的观点，肾源越充实，勃起成本越小，代价越小，需要的性刺激量越小，也就是需要身体的内部刺激就行了。我们经常讲用身体内部的实力，内部的这个经脉肾经去刺激性神经发生性刺激，就用内部的实力，用身体内部的实力去倒逼性反应，这个时候就是正常的，也体现了一种先肾后心的原则啊，也体现了这个先肾后心的原则。那么先肾后心这个问题我们前面讲过了啊，就是用身体内部的能量，内部的本来的那个实力啊，内部的实力去倒逼性反应过程，那么体现了先肾后心的原则。这样你发生的性活动啊，几乎没有什么性问题，没有什么早泄啊、阳痿、性低下。一旦你身体内部实力不够了，那么你就需要外界较大的性刺激量来弥补这个内部的实力。你没有那么强的实力啊，你没有那么足的燃料啊，那么你就需要外界的助燃的东西。这就涉及到我们讲的这个勃起障碍的火苗模型，是不是？你内部的刺激没有那么内需不足，是不是？你内需不足，那就需要外界的强大刺激来弥补这一点。那你需要外界的强大刺激弥补这一点，必然是你的性神经，因为外部的刺激量大呀，必然是你的性神经系统。外部的性刺激量大了，必然积累了性神经系统的过高的敏感度啊，从而发生早泄啊。这个呢，就是说，为什么要讲这次课？因为这次课的问题啊，对于我们给出急速化治疗早泄的方案意义还是很大的啊。大家要明确这个原理，就是性感受密度的分布规律啊，就是早泄者和不早泄者他的性感受是不一样的。早泄者性感受它不是均匀分布的，很快性快感来的又急又快又猛，很快就集中在龟头和冠状沟啊，性快感。而不早泄的人，他的这个性感受是均匀分布的，在射精潜伏期之前都是几乎是均匀分布的。所以说早泄者和不早泄者欲望都很强的前提下，那么你不早泄者呀，他是欲望是这个性感受在射精潜伏之前均匀分布，所以说他的持久力很强，他能够充分的品尝到男性就是说品尝的作为一个男性来讲，在性活动当中那种淋漓尽致的感觉，那种阴阳反息啊，淋漓尽致的感觉，阴阳反息淋漓尽致的那种快感和美妙，能充分的体验到这一点，就是因为他的性感受在前端均匀的分布，在射精潜伏期之前都是几乎均匀的分布的，所以说他能充分体会到这种阴阳反息、淋漓尽致、持久力非常强的这种美妙和快感。而早泄者不是，早泄者他正好是相反的，
所以早泄者和非早泄者有这样的主观体验，早泄者呢往往是以女性为主，关注女性的感受，而非早泄者呀，他以自我为主，而早泄者总是害怕我马上就要射精了，而不早泄的人呢，正常的人呢，他总是嫌自己射得太晚。所以说早泄患者要知道，你不要怕现在的早泄，当你治好了的时候，你反而不怕早泄，你还总担心。就是当没有早泄这个问题的朋友们呢，他从来不关注射精时间的长短问题，他没有这个担心，没有这个顾虑啊，就是有各种缺点和障碍的人，他在关注自己的缺点和障碍。就是世间的道理都是相通的，你没有这种缺点的人，他往往体会不到这个问题，他不关注，因为他从来没有这种体验，没有这种毛病啊，他就不怕这件事儿。就是我们往往有某种缺点、某种不足的时候，我们就越关注这件事儿，越关注，因为我们有这个不足，而没有这种不足的人呢，他呢没有这种体验啊，他觉得他不会出现这个问题，所以他反而不会形成这种恶性的体验啊，就是这个意思啊。所以说呢，这次课呢，我们就把我以前呢这个性感说密度分布方程当中的大致原理啊，给大家介绍了一下啊，基本原理是介绍清楚了。依据这个呢，我们就能够讨论很多重要的问题了，给出治疗早泄的激素化方案啊。那么这次课呢，我们就讲到这儿。